我是泰国的一名汉语老师张志宏，我家乡是在泰国市社吉府，离我们的学校80公里，要早晨5点开摩托车来，因为要用时间很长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为了照顾好自己的家庭，然后回来我的家乡是社吉府当汉语老师。好，同学们好，请坐下。谢谢老师。ทุกคนอ่านพร้อมกันครับ百年树人10年是什么意思？后来有机会去中国留学，因为超过的年龄很大，那时候就跪下，然后拜他们三叩一叩，再叩三叩呢，就百年，都是为了自己的愿望，然后为了自己的未来。人有心，如果没有这个机会，我的一生就没有了。他们看到我这样就去开会，那时候电话过来，我的一生就重新开始了。同学们再见。